皆さん、こんにちは。大家好，欢迎回到我的频道，我是李小牧。上期的节目中啊，讲到我来到歌舞伎町，为了生计，一口气打了三份工，成为了这条街上的一份子。有了收入，但远远不够。不久后，我的妻子还将从中国飞到日本，我的生活渐渐又发生了一些变化。我也接触到了一些很新鲜的群体，比如说人妖。本期节目我就给大家讲一讲这段故事。我当时啊，仍然寄宿着语言学校的上课，开学前的一个月尤其的繁忙。我起早贪黑，不是在别人的体毛和用过的避孕套之间拼命劳作，就是在厨房里和锅碗瓢盆油盐酱醋打交道，或者就是全身臭汗的把一件件家具从这里搬到那里。我在东京银行办了一个户头，把自己的全部积蓄存了进去。但就算是这么拼死拼活的打工，到月底发了工资，银行账户上的数字还是没有什么惊人的增长。我拿着账单盘算着老婆到来的日子，心里一片焦急。像这样干下去，自己累得要死，收入却平平，那种我想要的黑色呢子大衣只能在梦里去穿了。一天傍晚，我和同期来日本的一位朋友约好了见面，这还是我们到日本后第一次碰头。大家都忙着上学打工，时间实在是太紧张了。我在高铁马场车站接到他，一起进了一家中国的饭馆。这狗日的物价太贵了，看看一份回锅肉加碗米饭居然要750日元，在国内都可以买10份了。我还记得当时那位朋友一边说着一边自嘲的大笑了。因为穷，那天我俩只点了份最便宜的拉面，吃完饭也没地方去，就在高铁马场的大街上闲逛的，沿途各种咖啡馆、麦当劳、肯德基之类的餐饮店灯火通明，里面坐着了很多日本中学生，享受着资本主义的阳光雨露，而我们只能毫无目的地在街上走着，舍不得花钱进到店里面去坐坐。当我们走到高铁马场大街上的一家时装店门口时，他突然拉住我低声说：你也没钱啊，像样的衣服，走进去拿一件吧。我当时愣住了，朋友却不当一回事，向我表示没事，这种事我常干。我虽然是个男人，但不妨碍我喜欢时装，从国内带来的几件衣服，无论式样还是颜色都大同小异。当我走在歌舞伎町的大街上，看着身边的行人，常常感到心里不是滋味。我确实想要一件衣服，但偷东西虽然在我看来是不敢想象的，但此刻的我面对朋友的怂恿，竟然有点心动了。我在店里走了一圈，看中了一件红色羊毛衫，标价5500日元。朋友发现我看中了这件衣服，笑声对我说：我帮你看着，赶紧藏起来。我的心提到了喉咙眼，觉得嘴里发干，脑子里嗡嗡作响。短短几分钟的时间里，我想了很多，万一被抓住怎么办？店里一定会叫来警察把我送进监狱，即使不是什么重大罪行，被遣送回国也是在所难免的。我刚来日本一个多月，学校的课程才刚刚入门，妻子也很快要来了，况且我还有继续发展深造的野心，如果仅仅因为这么一件衣服让这一切都化为泡影，实在是太得不偿失了。就在我犹豫不决的时候，朋友催起来：快点动手。几秒钟后，我终于把心一横，把那件羊毛衫藏在了夹克衫，转身和朋友向外面走去。
在商店门口，两名穿着套装的礼仪小姐朝我们鞠躬，笑着说：“多谢光临。”我无暇多想，飞快的就走开了。现在回想起来，那是我人生中第一次偷东西，也是最后一次。但那个朋友看起来已经是个惯犯，我也没办法印证对他的猜想，因为那也是我最后一次见到他。大约两个月后，我再打电话给他，始终没有人接听，他就这样悄无声息地消失了。第二天，我穿着新衣服去情人旅馆上班时，情人旅馆的老太太见到我的样子，眼睛里闪现了惊奇的目光，说：“啊，李滚，今天打扮的可真漂亮哦。”我面红耳赤，那是我第一次，也是最后一次穿那件衣服。过了几天，我去机场接妻子小梅，在分开一个多月后，终于在日本团聚了。我把她接到了我们只有六铁的小屋里，虽然两个人显得很拥挤，但她一点没有抱怨，反而表现出对前途的憧憬。他对我说：“多好啊，这就是我们在日本的处女地啦。”不好意思地说：“小别胜新婚。”那天我们动静闹得有点大，以至于第二天房东过来告诉我们，如果以后不安静一些，他就要加租金了，或者是把我们赶出去。日本的房子果然是隔音不好啊。虽然当时我还不到30岁，但其实小梅是我的第二任妻子。早在1982年，我年纪轻轻就结了第一次婚，不过很快就发现自己和妻子都没有做好组成家庭的准备。1986年，我们离了婚。离婚之后，我很快又再婚，新婚妻子就是小梅。那时我以为这是我的最后一次婚姻，没想到到现在为止，我已经经历了6次婚姻，这些都是后话了，以后的节目里再慢慢跟大家说吧。小梅来到日本后，先和我一起上学。值得庆幸的是，当时我们就读的是一所正规的日语学校，日本老师都非常的温和耐心，文化素质也比较高，除了在课堂上的学习，还常常为我们在异国生活中碰到的这个那个的难题出谋划策。为什么我说正规的日语学校值得庆幸呢？这里要介绍一个背景知识。1980年代中期，日本政府实施了招收10万留学生的计划，与此同时，中国政府也放开了鼓励个人赴海外留学的政策。在日本的新干线列车上，邓小平说：“于是，当代中国一场由邓小平倡导和推动的出国留学的大格局拉开了序幕。我和小梅可以说是属于这批留学潮的受益者。在这种形式的推定下，我眼见东京街头的日语学校与雨后春笋一个个建立起来，形成了一个新型的热门产业。可是这里面有相当多的学校，他们真正的目的是为了挣钱，捞到外国留学生的学费，连最基本的教学设备和师资力量都不具备。另一方面，以我们这些语言学校的学生为赚钱对象的机构和个人也纷纷涌现。在中国，这类机构和个人主要是在操办留学中介。80年代后期，日本正值泡沫经济时代，各行各业都一派繁荣，劳动力也供不应求。在一些做着发财梦的中国人的眼里，日本简直就是可以大淘一笔的黄金之国。电视上面讲的天堂，天堂，真是这地方，真是从表面看，反正至少表面上真是天堂，不得了。于是，为那些渴望来日本的中国人开办的中介机构和中间人泛滥成灾，专搞运送偷渡客的蛇头也大发了狠财。
面对金钱的诱惑，一些本来抱着求学目的来到日本的正规的留学生也逐渐染上不良习气，甚至开始参与违法犯罪活动。特别是当时中国经济的发展还远落后于日本，现实中高额的学费和生活费压得中国留学生们喘不过气来。很多大多数的女性走入到风俗这块地方来，不管是卖身也好，是陪酒也好，总算是走入了风俗的场地。很多很多都是，至少是比例讲的小一点，讲的委婉一点，至少70%以上都会干这个工作。按照日本法律规定，留学生可以在有限的时间内打工，但涉及色情、赌博等行业是被禁止的。然而，实际上还是有一大批学生半明半暗的在那些地方打工。其实首先来日本的目的是读书，读书因为太贵嘛。而一旦走上了那条路，再想回头就难了，他们只会越陷越深。在我的日语班上，经常可以看到有些女生啊，突然间穿起了高级时装，还化了浓妆来上课，大家心知肚明，她从事了什么工作。当时我最高的工资是搬家的，每小时约1200日元，一天也就是8000到10000。但那些女孩子只要陪客聊天、打情骂俏，可以很轻易的拿到每小时3000日元。还有一些胆子更大的人，在日本非常流行的柏青哥赌博机上做手脚，居然可以在一个月之内挣到几千万日元。这次拿的卡的质量还不错，5、6、7、8、9万5。刚才那个点一个点对，今天顺点，今天怎么也得上10几万以上了。如果在5点钟还大开的话，20万突破了。这样巨大的金钱诱惑，不是每个人能够抵挡得住的。我还记得有一天晚上，我在语言学校的那两个同龄朋友范勇和陈凯波，听说我妻子来了，嚷着要为他接风，我根本不愿让他们破费，但当时我们三个人的关系又相当之好，盛情难却之下就带着小去了。出乎我意料的是，他们将晚饭的地点约在了新宿的一家高级餐厅里面。我曾经好几次在那楼下仰望过，根本不敢奢望到那里面去吃饭，因为菜单上一盘麻婆豆腐就得2000多日元，顶得上我2、3个小时的工资呢。两个朋友对此似乎完全不在意，他们点了一大桌子菜，我估计至少需要花费5、6万日元。这时我才意识到，大家虽然在语言学校里看起来都差不多，但其实差距是非常之大的。后来趁着小梅去洗手间的时候，范勇才偷偷的向我坦白，他们跟着一个大哥在八金果店作弊，平均每天能有20来万的收入。陈海波当下就邀请我说，大家都是朋友，你要是有兴趣过来一起干吧，不要再干那些脏活累活了。我没多想就婉言谢绝了。现在回想起来，当时我能够躲过这些诱惑，继续做每小时只有哪怕几百日元的体力劳动，实在是一种福分。人的一生啊，有许许多多幸运和不幸运的事情正好交错在一起。正因为这样，我才没有陷入到漩涡之中去。话题回到那天晚上，在我们6点半的房间里，小梅第一次流露出了不满。同样来了日本，怎么人家混得那么好啊？其实啊，在来日本之前，小梅和我是住在深圳的一栋花园洋房，生活是比较优越的。跟初到日本的日子相比，可以说深圳的生活是在天堂里。小梅难免会数落我两句，
放的花园洋房不住，偏偏跑到这岛国熬穷日子。不过啊，小梅并没有因此放弃我们，当时我们都在课余时间要打工的，她给一家中国餐馆洗盘子，而我则继续在情人旅馆和饭馆间奔走着。其实啊，我们当时是半天在上课，如果是上午在上课的话，基本下午和晚上都是在打工。小梅啊，没来之前，我经常是半天饿着肚子在干活，她来了以后呢，会有一顿饭是她帮我做好了便当送过来，专门送到我打工的地方，吃着她做的饭菜，那是我一天中最快乐的时光。但是我还是必须要挣钱，要挣更多的钱。于是来日本半年以后，我又开始在歌舞伎町一家名叫梦组合的人妖俱乐部打工，以每小时800日元的工资做招待员。我当了几天的招待之后，对那些来自日本、泰国还有菲律宾的人妖们不断重复表演的舞蹈更感兴趣。我觉得啊，就舞技而言，我绝对不比这些靠跳大腿舞吃饭的人差。我可不是盲目的自信哦，我从小是练过舞蹈的，而且是一名比较正规的专业舞蹈演员。来日本之前，我在深圳一家服装公司服装贸易公司工作，作为中国最早的经济特区，夜生活十分充实，到了夜晚又经常换上华丽的服装在舞厅伴舞，收益不菲。我结结巴巴地向老板讲述了自己在国内的工作经历，提出可否让我登台表演。留着小胡子的老板起初啊，对我的话是半信半疑。我当场给他来了个舞蹈亮相，踮起脚尖原地一转就是3圈。不出所料，他的脸上立刻露出了惊异的表情。他对我说，下一场演出你上去试试，如果客人反响不错的话，工资可以给你涨到每小时1000日元。到了表演时间，我与数名人妖一起表演起华丽的舞蹈。这虽然是我在日本的第一次登台亮相，但我并没有感到丝毫的紧张，只是跟随着音乐的节奏施展着自己擅长的舞姿，殿堂里立即响起了掌声，我成为了客人们的关注的焦点。一曲终了，当我和人妖们一起谢幕时，一些客人用筷子夹住一张张面额1000、5000甚至10000日元的钞票向我递过来。我不知道自己该不该拿这些钱，旁边有一个人妖好心地提醒我，快收下吧，这是给你的小费。经他这么一说，我才敢伸手过去拿过来几张给我的钞票。自从来到日本之后啊，每天都在为生活疲于奔命，在人妖俱乐部里久违了的舞台令我非常快乐，再加上还意外地得了这么多小费，心情简直飞到天上去了。我确信了一件事，舞台依旧是我的挚爱。那天晚上回到家里啊，小梅还没有睡，我拿出我赚的小费给她看，我特意地在她面前表演了几个舞蹈动作。在梦组合打工的岁月里，我几乎成了那个店里的明星。每晚只要我上场表演，气氛总是异常的热烈。为了使我们的舞蹈看起来更富于观赏性，我和人妖们商量加入了一些新颖的动作来观赏客人更多了，毕竟我是学过专业的。当时啊，日本客人中间相互传授的梦组合里来了一个外国人，而且会跳很专业的舞蹈。老板看我能为他带来那么多客人，再见了我那脸上都笑得变了形。不过后来没多久，我就辞掉了在人妖俱乐部的工作，原因说来话长，下次再跟大家细细道来。好了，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如果你喜欢本期节目，欢迎订阅、点赞和评论。我是李小牧，我们下期再见吧。